今天的你过得如何呢？给自己一点时间，静下来想想，今天都做了些什么？发生哪些事情呢？是充满冒险，还是充满挑战呢？是开心快乐，还是悲伤难过呢？不论有多少情绪，都是可以的，只要此刻你在那边安好。欢迎来到森林奇迹，这是一座彩色的森林，阳光洒落在每一棵树上，带着如同清晨空气般的清晰。每个人的心中都有前往森林的入口，入口出现的方法众说纷纭，但唯一一个共通点就是用心去感受。当我用心去感受时，我会看见一阵阵的白光，不停地转换色彩，白色、黄色、绿色、橘色、红色、蓝色、紫色。接着，森林的入口慢慢浮现，我穿过亮光，看见了一片金黄色的草原和天蓝色的天空，如此的开阔。风吹了过来，伴随着风，草原闪闪发亮。草原中有一条小路，直直地穿过整片草原。我走进了小路，闻到了一丝丝土壤与植物融合的草地味。不知走了多久，金黄色的草原慢慢变成了绿色。我看见一条有着涓涓细水的河流，河流上有一座红色的木桥。木桥看上去有些老旧斑驳，有些潮湿。我站在桥上，流水声是如此的令人平静。过了桥，来到了森林的入口。我往前踏了一步，原本平静的森林，能看见的树木草丛，瞬间有了生命，肆意地摇晃着。原有的绿色也染上了无数的色彩，不停地变换着。我走着走着，周遭的环境慢慢变暗，再从暗慢慢变亮。我走进了一间如同糖果屋般缤纷的空间，整个墙上都是五颜六色的书本。我站在原地看了许久，突然间，第一排的书柜中有一本书正在发光，书本突然飞了出来，来到了我的面前摇晃。我伸手将它取下，那是一本有着红色书皮的书，看上去有些老旧。我看着封面，这本书的名字叫《失落的大象》。从前，从前，在这片森林中，住着一只身材高大的大象，它的名字叫珍纳维尔。
珍纳维尔是这片森林的守护者，他总是乐意扛起一切责任，为森林中的动物提供帮助与支持。他大而强壮的身躯总是让其他动物感到安心，但在他的内心深处却埋藏着一个无法释放的脆弱。珍纳维尔一直以来都是一只热心助人的大象，他的使命是确保森林中的每个生物都能平安无虑。他无私地为其他动物付出，不计回报，修复动物巢穴，寻找食物，时不时保护它们免受外部威胁，甚至时常无法好好入眠，只是因为那一份担忧。然而，多年的这种付出，让他忘记了自己的需求和身份。他不再记得自己是谁，只知道自己是一个付出者。他日复一日地为别人遮风挡雨，把自己的需求排在最后，只为了期待一点点的感谢和回报。然而，日子一天一天的过，大家渐渐的也习惯了他的付出。当他的付出未能获得感谢时，他会感到愤怒、难过。每当他无法帮助其他动物时，他会感到自责、沮丧。他深信着自己必须为森林中的每个生物做出贡献，却忘了自己也需要被爱。有一天，珍纳维尔遇到了一只名叫芬妮的小狐狸。芬妮是这片森林中的孤儿，她失去了自己的家园，正试图建造一个新的巢穴。珍纳维尔一如既往地决定帮助芬妮。他用他强壮的身体挖掘了一个巨大的巢穴，并为芬妮带来了新鲜的食物。芬妮对珍纳维尔的帮助感到非常感激，她蹦蹦跳跳地在珍纳维尔身边不停地道谢。珍纳维尔为能够帮助到芬妮感到很开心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芬妮的需求越来越多，而珍纳维尔的负担也变得越来越重。珍纳维尔的身体因为常年在森林中的付出所累积的疲惫与病痛，终于一次爆发，他倒下了。芬妮看到珍纳维尔倒在地上，她开始担心，会不会因此失去珍纳维尔。芬妮赶紧起来去联络森林中的大家前来帮忙。森林中的每一个动物听见了这个消息，都十分担忧。第一时间马上赶到，每个动物都同心协力地照顾珍纳维尔。他们回想起过去那段日子，珍纳维尔是如此为自己付出。动物们感到伤心、难过，一直以来都没有注意到珍纳维尔都在勉强自己，没有好好的休息，也不曾拒绝过别人。就当动物们难过不已的时候，珍纳维尔醒来了。
他看见动物们正在哭泣，也看见一旁的院子被他压垮。他想要起身去修理，只见芬妮用手抚摸着珍娜维尔，并且轻声地说：“亲爱的珍娜维尔，我永远感激你的帮助，但我也看见了你的辛苦。你不必为我做这么多，我已经拥有了一个温暖的家，剩下的都是我自己的责任。现在是时候让你好好的休息了。”因为芬妮的真诚，其他动物也纷纷上来表达自己的感受。这一刻，珍娜维尔感到温暖、被爱。她从未想到会有一天，也可以这样子被照顾着、被爱着。她看着大家对自己的付出，珍娜维尔不再害怕心里那一份脆弱被看见。她知道自己可以脆弱，可以不勇敢，可以被帮助。珍娜维尔恢复精神后，动物们也不再事事让珍娜维尔去做。珍娜维尔也明白，照顾自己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懂得说出自己的感受与需求，学会了勇敢拒绝别人，学会了放手，去让别人为自己的事物负责。因为珍娜维尔知道，即使是那个脆弱的自己，也能够被大家爱着。不用做好多的事情，不用符合别人的期待，大家爱着珍娜维尔，仅仅只是因为她是珍娜维尔，如此而已。珍娜维尔就这么与森林的伙伴们互相支持着彼此，互相爱着彼此，开心、幸福、快乐的生活着。听完这个故事的你，有什么样的感受跟情绪呢？是否想着你的身边的那个珍娜维尔呢？想着他跟珍娜维尔一样为你付出，爱着你。又或者想着你身边的芬妮，你是如此的爱着他，想为他付出。此时此刻，你是否心中有话想对他们说呢？如果有，那就去冒险吧。我很期待你的分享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边咯，谢谢大家的收听，我们下次见。晚安。